按礼俗，女子出嫁陪嫁通房是为了巩固地位，可你们沈家精挑细选的这2个丫头，算个什么东西？不够貌美，更谈不上知书达理。带这种货色进我赵家的门，是嫌不够丢人吗？我沈家虽是商户，这2个丫头也是家里悉心教导过的，本是为了添个彩头。婆母竟然在大婚当日发难。婆母，这事没提前商量，秋蝉他们是我的陪嫁，您若嫌不够，进门后可以再买几个。再买几个？不必了。我已为我儿相好了我的娘家侄女知根知底，今日她就得一并抬进来做妾室。今日？婆母，今日是我与文渊的大婚之日。今日怎么了？我侄女今日就要进门，你应也得应，不应也得应。婆母，这不合规矩。你要是容不下人，我就让文渊休了你。善妒、无子，哪一条都够你滚回娘家。沈家与赵家3代世交，我与赵文渊指腹为婚，他竟能说出这种话。不答应，这亲就不算数。你现在就给我收拾东西滚蛋！我们赵家另娶贤妇。亲家母，这是怎么了？宾客们都等着敬酒呢，怎么把孩子堵在这儿了？怎么了，沈夫人？你们沈家要是懂规矩，就不该让青宁只带2个丫鬟进门。亲家母，通房也好，纳妾也好，都是可以商量的，只是按规矩，得正妻过了门，亲自相上点了头才能办。青宁刚拜完堂，尚且还没进府门呢。规矩？是你们沈家上赶着要进我赵家门，我就是规矩。我侄女今日进门，日后青宁做大，她做小，亏不了你们沈家。少拿2个丫鬟糊弄我，外头买的下贱坯子，能跟我娘家侄女比？师兄，这都是内宅的事，妇道人家商量，咱们大男人就别掺和了。公爹竟然也纵容婆母如此行事，我穿着这一身红嫁衣，竟像被人当众扒光了示众。文渊，你说句话。我娘也是为了赵家好。为了赵家好？青宁，你就先应了吧，这事回头咱们再商量，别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让宾客看笑话。看笑话？他已经让我成了宁城最大的笑话，却还在跟我谈看笑话。青宁，娘知道委屈你了，但今日这事儿不能闹僵，那么多人看着呢。娘，你没听见那老贫婆是怎么说的吗？3代世交，她当着满堂宾客的面把我们沈家的脸往地上踩，他们根本就没把咱们放在眼里。可你今日若不嫁，往后怎么办？你已经24了，名声若是毁了，谁还敢要你？是啊，这门亲事是祖父在世时定下的，当年2家门当户对，祖父和赵老太爷是过命的交情。可自打祖父3年前过世，赵家就变了。哼，这哪是娶亲，这分明是羞辱！去年他们送那20两银子的聘礼，咱们咬牙认了，说是为了完成祖父遗愿。可忍到今日，他竟然在新房门口逼我纳妾。你若不应，就是不孝。你祖父临终前的遗命，你难道也不顾了吗？听娘一句，那婉娘是你婆母的远房侄女，也算亲戚，你就当多个妹妹留在府里，平日里照应着些。只要你以后生下儿子，谁还敢轻看你？好，我听您的。婆母，刚才那事儿我应了。都出来吧！今日双喜临门，我儿娶亲，顺便把通房也一并添了。这些都是我精挑细选的，往后咱们家才叫热热闹闹过日子。青宁啊，你方才应的是婉娘1个，可我想着1个也是添，5个也是添，不如趁着今天喜庆一并办了，也省得日后麻烦。你既然这么贤惠，想必一定不会介意吧？6个，竟然是6个！来，大家都瞧瞧，这个是婉珍，这个是秀玉，这个叫婉如，那可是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比你这样只会打算盘、满身铜气味的可强多了。看来赵家这新媳妇还没进门，就要被比下去喽。说起来，也是我家文渊太出挑了。25岁的秀才公，又是教书先生，这10里8乡多少人家想把嫡亲闺女送进来，偏偏当年定亲定得早，不然啊，
这福气哪轮得到你这个商户女？婆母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你不明白？我是说你能嫁进赵家是高攀了，可惜有些人不知足，给脸不要脸。既然是高攀，当初何必定亲？既然赵家如此委屈，退了这亲岂不干脆？反了你了，还没敬茶呢就敢顶撞婆婆，你爹娘就这么教你规矩的？也对，抛头露面做生意的，能教出什么好货色？文渊，你就看着他这么骂我，看着他羞辱我爹娘，你就不能少说两句？我娘是长辈，说几句怎么了？你非要闹得大家都难堪才满意吗？你说什么？你是新媳妇，让着长辈不是应该的吗？我娘一个人养大我不容易，你就不能体谅体谅她？放屁！我忍他们这几句刻薄话也就罢了，他竟然想让我体谅这种羞辱一辈子，这火坑谁爱跳谁跳。你疯了！这是做什么？还嫌不够让人看笑话吗？娘，您还没看够笑话吗？亲家，孩子小不懂事，您千万别往心里去。这事儿是他的错，回头我一定狠狠说他。您消消气。我当是什么高门大户的大家闺秀呢？原来就这点教养，说一句顶一句，这还没过门呢就敢掀盖头。往后我这当婆婆的还敢开口吗？亲家言重了，青宁她真的不是那个意思。不是那个意思，那就是我老太太冤枉她了。行啊，既然你要讲理，你让她当众自己说，我哪句话说错了？她沈清宁是不是整天抛头露面做生意？是不是24岁了才嫁人？我们赵家肯要她，是不是看在两家老祖宗交情的分上？文渊，你也这么想？这些破事大庭广众说他做什么？沈清宁，你看看现在什么时辰，满座宾客都在这儿，你非要把事情闹得这么大，丢不丢人？真都是钱，可这钱烂透了。够了，爹娘，女儿不孝，不能全了这桩亲事。日后到了底下，祖父要怪罪，清宁自个儿担着。赵家这门，我死都不会再跨进半步。你站住！你这是做什么？回去，给我回去！青宁啊，可不能冲动，你这一走，名声可就全毁了。24了，再嫁往哪儿嫁？谁家要？娘，二姑母，我问你们一句：今日我若忍了，今日我若跨过那火盆，我往后在赵家过的是什么日子？青宁，这真的没法再谈谈了。 6个通房，三婶儿，今日进门1个不够，非要塞6个。今日他能抬6个，明日是不是就能抬16个？只要进了那道门，我不同意就是不贤惠，顶嘴就是忤逆，哪怕我规规矩矩站着不动，在他们眼里也全是错。我忍了，外面那些人就不会笑话我了吗？他们已经笑了我一整天。 我若忍了，他们只会笑得更厉害。他们会说：“看呐，那个沈清宁，婆家抬6个通房，她都不敢吭一声，真是个没骨气的贱胚子。”可你总不能怎样？总不能一个人活。娘，我24了，
不是4岁，这3年是我管着那间布庄。大冷的天，沈东家还这么敬业，叫保护柜，不然砸了你的店！好好看看我的税票，年关将近，官府严打滋事。这3年，我见过的人比这屋里一半都多。我知道被人指着脊梁骨是什么滋味，可那滋味也比跪着让人踩在泥里强。沈清宁，你有完没完？今儿这么多贵客在，你闹出这一出，咱们这么多年的感情就因为这点小事闹成这样。小事，6个通房是小事，满堂笑话是小事，你娘指着鼻子骂我全家没教养也是小事。我娘那是长辈，她性子急点怎么了？你作为儿媳受点委屈不应该吗？赵文渊，我问你，咱们算什么感情？咱们从小指腹为婚，书信往来，这不是感情是什么？书信往来，你3年前写信说让我等你，说你必不负我，我信了。我沈清宁生生等了你3年，熬成了24岁的老姑娘。爹，算了，只要文渊心在，这些身外物我不计较。你家拖着不给彩礼，送来几匹破布糊弄，我沈家认了。为了祖父的遗愿，我沈家处处退让。可今日这事，从头到尾，你赵文渊说过一句公道话吗？你娘指着我鼻子骂我没教养，骂沈家没好货色的时候，你在哪儿？我忍无可忍，扯了盖头。你第一句话是说我让你丢人，现在你跟我谈感情。算了，文渊，快别劝了，留不住的人强留也没用。要我说，他今天闹这么一出，怕是8成外头早就有人了。不然呢？好好一个姑娘家，敢这么撕破脸，肯定是早找好下家了，就等着借机闹事呢。你让我怎么信你？好好的婚事，你说翻脸就翻脸。我娘不过是想为赵家开枝散叶，刚提一句你就急着撕衣服退婚，闹得这么绝。若不是心虚想找借口脱身，是什么？看吧，被我说中了，没话说了吧？沈清宁，你要真是清白的，敢不敢跟我去见官？让官府请仵作来验一验，看看你到底是不是完璧之身。这个从6岁起就指着桃花说要娶我的人，验我是不是顽皮？赵文渊，你再说一遍。嫂子，亲家母，你醒醒啊！嫂子！
青宁，再忍忍，等文渊成才娶你，你就苦尽甘来了。3年了，3年他撑着布庄，撑着这个家，撑着我的婚事。今日他赔了一整天的笑脸，赔给那个骂他女儿的人。娘，女儿对不起你。见官。你说什么？不是要见官吗？好，我跟你去。沈清宁啊，你现在知道怕了，肯去自证清白了。只要你肯磕头认错，好好求我娘。但是，赵文渊，我要告的不是私相授受，我要告你赵家不守婚约，欺压我家。你们赵家送来的聘礼单子，我一直留着。聘礼寒骚，我们沈家为了两家交情认了。可今日拜堂，你们临时抬进6名民女子逼我下堂，这是不仁；当众污蔑我清白，这是不义。证人满堂都是，咱们去公堂上把今天的事一桩桩一件件说清楚。你娘，你醒醒！娘，你看看青宁。青宁，娘，您躺一会儿，别怕，等会儿抬您回家。今日是我沈清宁的大日子，可赵家辱我、欺我、污我。沈家虽是商户，但也绝非任人践踏的泥点子。烦请哪位去帮我请个郎中，给我娘瞧瞧。好。再烦请哪位帮我跑一趟县衙，就说沈家清宁要递状子。姐，我去。我去请郎中，再去县衙帮姐喊冤。风一吹，凉飕飕的。这风像是要把我3年的痴念全都吹干净，吹得我心口那点热气儿散得一丝不剩。沈清宁，你敢？你真敢去递状子？你个没过门的媳妇，还没进门就敢把婆家告上公堂，你这是要遭雷劈的！你这辈子名声臭了，死后都进不了祖坟。他原本以为我只是闹脾气，他以为只要他站得高高的，我就得跪着去求他。大朝律例，凡有功名者，见官不跪。堂下审视，你所告何事？民女沈氏告赵家不守婚约，拜堂当日临时抬进6名女子做通房，以此逼迫民女退让，此为不仁。民女不从，赵家反诬民女私相授受，清白不保，甚至在众目睽睽之下要求见官验身，此为不义，请大人明察，还民女公道。女子将这种私密羞辱闹上公堂，无异于自毁名声。沈氏竟有如此烈性。赵秀才，可有此事？
大人明鉴，这自古以来家和万事兴，今日之事实在不过妇道人家之间的口角，何须如此大动干戈，惊动公堂？不过是新媳妇进门有些不懂事，我那内女性子直，多嘴教导了几句规矩，谁曾想这孩子气性大，便在这大喜的日子闹僵起来了。至于那所谓的验身之说，大人也知道，小儿年轻气盛，书读多了难免有些迂补死板，被气急了才说了几句混账气话，怎么能当真呢？沈兄，你我两家3代世交，这娃娃亲定下了，青宁往后就是我亲闺女。老弟，我这布庄，我这唯一的女儿，就托付给你照看了。沈兄放心，有我赵家在，绝不叫青宁受半分委屈。就是这张脸，来我家喝酒时笑眯眯的，拍着我爹肩膀称兄道弟。我爹临终前拉着他的手托孤时，他也是这副样子。大人，民女还有一事要告。赔得血本无亏。哼，沈青宁，这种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，你拿上公堂来说，莫不是疯了？可民女后来亲自查过，那批绸缎在江浙一带出手时，正逢丝价翻倍，市价正高，无论如何算计，都不可能亏本。民女请大人明察，赵家当日在账目上是否动过手脚？赵员外，沈氏所言可有此事？大人，这都3年前的旧账了。那时候买卖往来繁多，我哪能记得那么清？再者说，青宁，你一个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女流之辈，懂什么生意经？怕是看错了账，在这胡言乱语。民女管了沈家3年布庄，一针一线一分一毫，我都算得清清楚楚。大人，赵家当年给的那本账，民女一直贴身收着，而赵家这些年的进货底单，我早已收集齐全，账本就在大堂外，请大人传唤，随时查验。传账房先生进堂，查验称敌账本。如何？回大人，查清了，这3年前的绸缎买卖，赵家竟然做了2本账，这一本笔记浮躁，支出像漏洞百出，是做给沈家看的亏本假账，而另一本则是藏在赵家暗格里的真账。大人请看，真账上清清楚楚地记着，那批货不仅没亏，反而因赶上高价，扣除所有开支，净赚了整整800两白银。按2家对半平分的契约，沈家本该分得400两，可这账本尽头，沈家确实一文没得。400两啊，那可是沈家的血汗钱。这赵员外平时看着仁义，没想到背地里连孤儿寡母的钱都……赵德全，铁证如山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赵德全，侵吞财物之罪已有定论。本官再问你，还有今日之事。拜堂当天抬6名女子进门逼迫正妻，此事可有凭证？大人，那这沈氏她不容人，我那是为了赵家子孙绵延。大人，民妇可以作证。今日在喜堂之上，那6个女子是赵家老夫人亲口说的，满堂宾客都听见了。草民也听见了。大人，我也听见了。丈母还骂我沈家抛头露面，没个好货色。大人，我可以作证。大人，我冤枉！大人，我也看见了。赵德全、赵王氏、赵文渊，尔等还有何辩解？哼！赵家不守婚约在先，欺压沈氏在后。赵员外做假账、贪墨钱财、欺瞒世交孤寡，罪加一等。3罪并罚，本县判如下：第一，赵家所贪400两银子，限3日内如数归还沈家，另加200两赔罪补偿。第二，赵德全做假账贪财，罔顾契约，重杖30。第三，赵王氏不修妇德，搅乱婚约，羞辱亲儿媳，重杖30。赵秀才。
赵文渊，你读圣贤书，却坐视家母欺凌弱女，诬陷发妻清白，本应重惩。念你尚且年轻，被长辈蛊惑，本官判你杖10下，以儆效尤。大人，我们，行刑！沈清宁，你这个丧门星，你不得好死！周青天，你昏了头了！你帮这个贱妇欺负公民人家！他看着我，那眼神里有从未有过的恨，有死里求生般的怕，竟然还有一丝我看不懂的东西。本案事实清楚，证据确凿，本案了结，退堂。英宁，娘，都结束了，咱们回家。苦了你了，青宁，是娘没用，娘没护住你。不苦，娘，比起在那火坑里烂掉，这几下折腾算什么？那些红绸，曾经是我对未来的所有指望。走快些。赵家的荒唐事儿像长了翅膀，不出3天，传遍了整个小城。嘿，你们是没看见赵老头被抬回去时，那血肉模糊的，裤子都粘在肉上了，大夫撕都撕不下来，得用水浸透了生生接，那场面。听听，这老贫婆嚎了整整1天1夜，一条街外都听得见。要说这赵文渊好好的秀才公，为了贪图那6个通房，硬是闹上公堂，结果呢，名声臭了，功名危了，到头来连个通房的毛也没捞着。开门！你们赵家害人不浅呐！我闺女清清白白的人家，原本是来当通房享福的，可不是来跟着你们蹲大牢吃官司的。躲什么躲？这赵家上下都是烂了心的，把这种脏事瞒得死死的，坑骗良家闺女。呸！我今儿就把话撂这儿，我闺女宁肯回家种地，也不在你们这贼窝里待着。姓赵的，出来！当初送来的那点烂聘礼，我们挽修1分没动。今儿个我们要原样抬回去，咱们2家从此死生不相往来。哎呦喂，赵家这滩浑水谁敢淌？这沈家姑娘那一闹，算是把赵家的底裤都揭了。往后啊，这赵家门槛怕是要升了绿台喽。哟，亲家夫人，这伤可大好了。我今儿啊，还真给赵公子寻摸了个合适的。快说，是哪家的姑娘？是隔壁县的。那妇人虽说是个寡妇，可今年才30有2，正是会疼人的年纪。关键是人家厚道，进门还自带2个能跑能跳的县城大儿子。往后赵公子连开枝饭叶的力气都省了，这不是天大的福气？我儿是正经秀才，25岁的教书先生，你拿个带拖油瓶的老寡妇来抵债，巫婆子，你这是在羞辱谁呢？欺人太甚，简直欺人太甚！羞辱？如今这方圆百里，除了这种不挑剔的，谁家清白姑娘敢往你们这火坑里跳？行，你们赵家金贵，那你们家公子就慢慢挑，挑到50岁，看能不能挑出朵花来。听说了吗？
赵家那秀才现在连寡妇都嫌弃他家通房多呢。挑到50岁，我看他是要打一辈子光棍，去公堂上跟那6个通房过日子喽。东家，外头有人找。谁？是赵家那位。不见。东家，他不肯走，他直接跪在咱们大门口了。哟，这不是赵家那位秀才公吗？怎么跪在沈家铺子前了？嘿，八成是后悔了，名声臭了，家里钱也被判回去了，现在想回来吃软饭喽。想要继续前行，却迈不脚步。青宁，我来求你原谅。那日是我糊涂，是我混账，我不该听我娘的，我不该在那时候怀疑你。青宁，咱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愿你当心些。我看着眼前这个男人，这张脸我确实看了10几年，每一个细微的表情我曾自以为了如指掌。我以为我了解他，可公堂上他跪在那儿，用那种眼神看我的时候，我就不认识了。赵文渊，你跪在这儿做什么？我诚心悔过。悔过？你是想让人看看你有多痴情，还是想让人看看我多狠心？是啊，这赵秀才选在打烊的时候跪在人家门口，不就是想逼沈家姑娘心软吗？真要脸呐！当初污蔑人家清白的时候，怎么不见他这么痴情？你说我不给你机会，那我问你，成亲那日，你娘骂我的时候你在哪儿？我掀了盖头自证清白，你冷眼旁观，说我丢人的时候，你心里又在想什么？最让我想不到的是，你竟然提议让官府验我。赵文渊，你说要验我清白的时候，你的人性又在哪儿？青宁，我是被我娘逼的，我心里是有你的。你现在跪在这儿，是因为知道我没错吗？还是因为那6个姑娘全都跑了，全城都知道你赵家的德行，再也没人肯嫁你了？我不是，我不是，我只是……你是不是？我不在乎。干活去吧。东家，他还在外边哭呢。关门吧，今日累了，早点歇了去。好嘞。青宁，青宁，你开门！我真的知错了。王伯，有话就说，这么看着我做什么？东家，外头他还没走呢。这小城巴掌大，低头不见抬头见的，真的一点旧情都不念了？念什么呢？念他爬树掏鸟窝的儿时情分，念他那几封骗我等了3年的信，还是念他在公堂上恨不得将我当众羞辱致死的那个眼神？念过。
念完了。天黑透了，王伯，走吧，该回家了。诸位邻里乡亲，今日沈家分号开张，店里料子一律9折，进来瞧瞧。里面请。上好的细棉布、云锦，东家亲自挑的货。瞧见门口那位东家了吗？那就是去年那个沈家姑娘，这身衣服在她身上比当初那身破嫁衣可体面多了。诸位，里边请。现在的我每天算的是利息，看的是成色，那些声音早已伤不到我分毫。沈东家，这料子真是你亲自去南边挑的？是，这云纹蚕丝锦是青宁亲自在苏杭守了半个月才拿下的首批货，夫人好眼力。沈东家不仅生意做得好，这份骨气，咱们城里的女子都该学学。夫人过奖了，青宁不过是想求个安身立命的根本罢了。嘿，你还问后来？后来赵家就彻底完了呗。赵老头公堂上挨了那30杖，听说是伤了几两骨，在炕上瘫了半年多，拉撒都要人借，赵家的家底全赔给沈家了，哪还有钱请好郎中？那个赵老婆子也没好到哪儿去，现在出门买个菜都得用帕子遮着脸，谁见了不往地上啐一口？戳脊梁骨的声音能把他家房顶给掀了。还有那个赵秀才，26的高龄了，又是吃过官司挨过打的，现在城里哪家清白闺女肯跳那个火坑？娶不上媳妇儿，没人肯嫁，怕是要打一辈子光棍儿。王婶儿，这是您要的青丝缎，给您留着呢。东家，外头那个人又站了老半天了，也不进来，就隔着街死死盯着咱们这边。要不要我去把他赶远点儿？不用，他站累了，自己会走。东家，今儿分号开张，那阵仗可真是老汉我这辈子见过最风光的了。您是没瞧见那赵家的小子在对街站着，那脸色比咱家后院那烂菜叶子还……吴伯，往后那些不相干的人和事，不必再提。是，东家教训的是。说起来，城东那张裁缝家的小孙子，今儿居然能下地跑了。咦，东家，那是不是又有人跪着？还没完没了了吗？临账房，沈小姐，这账目我都对过了，您请过目。家母重病，儿需回乡全孝。当时他只是我请来的一个落底术士，3个月前，他红着眼眶来辞行，说家母重病，他需回乡全孝。我多给了他10两银子作为盘缠。这又是唱的哪一出？这后生不是咱们铺子以前的林秀才吗？林秀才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快起来说话。东家，你娘的病好些了吗？我娘上个月走了。沈小姐厚恩，林某铭记五内。若家母病愈，林某定回来衔草结婚。他老人家临走前握着我的手说，这辈子他最对不住的人就是我。
为了伺候他这副病残身子，耽搁了我的前程，也耽搁了我的终身。他说，让我该做什么就去做，不要因为他不在了，就困在那一方小村子里，荒废了一辈子。我也不知道该不该来。我身份卑微，又是请辞离去之人，本不该再来叨扰东家。就是，我想起1年前，我跪在喜堂上扯掉盖头的那一刻，那时候我什么都豁出去了，什么都不怕，因为我身后是万丈深渊，我必须反击。可现在，有人跪在我面前，什么都不怕的来了。起来吧。既然来了，就进门喝杯茶。走吧。对了，东家，我带了我娘腌的酱菜，她临走前特意交代，说您爱吃这口。既然是林大娘的一片心意，那就带进去。嘿，哎，这世道，驾！老汉我赶了半辈子车。那一晚，他喝了茶，留了下来。原本只是想让他帮着管账，可这日子过着过着，家里便多了一个人。青宁，娘替你把这婚事定下了。娘，您又提这事儿。这后生我在家里冷眼看了他半年，话不多，但手脚勤快。更难得的是，他看你的眼神。青宁，娘活了大半辈子，看得出他是真的实诚本分，对你是一片真心。再说了，你如今也不小了，过了年就25了，再拖下去，真要成嫁不出去的老姑娘了。娘，我记性可好着呢。您去年在赵家口急得跳脚的时候，还说我24就没人要了呢。怎么今年长了1岁，反倒成了香饽饽了？你这死丫头，现在主意大了，连你娘都敢编排，我看你就是欠收拾。我就说嘛，25岁的老姑娘在沈家布庄也能撑起半边天。林账房。东家。不对，该改口了。青宁。青宁，咱们沈家现在布庄生意这么红火，这成亲的大事还是再多请几桌吧。不用了，娘，就几家近亲，还有铺子里的老伙计们，咱们自己吃顿饭，乐呵乐呵就行了。我这不是想着，咱们家现在有头有脸，想给你办得热闹热闹，也堵堵那些碎嘴子的嘴。热闹过了，娘您忘了，上次够热闹了，拜堂的那天，全城的人都来看。这次不一样。是，娘，我知道，这次不一样，这次确实不一样。因为这件喜服没有半针一线，是为委曲求全而那件绣了3个月的嫁衣早就撕了袖子，我让娘改了改，给沈人家闺女做赔罪了。旧的情，旧的恨，都随那件衣服给了别人。这料子是你亲自在铺子里挑的，你这孩子总说红的刺眼，非要这绛红的。大红是给外人看的，绛红是穿给自己看的。娘，这缠枝莲生生不息，比那劳什子鸳鸯更有劲儿。东家，林账房不对，是新郎官已经在前头候着了。东家，今儿咱们兄弟几个一定多喝几杯，庆祝咱们布庄也有男主人了。别耍贫嘴，今日喝喜酒可以，明天谁要是对错一个字儿，我照样扣工钱。一拜天地。小心脚下。你这老婆子，大喜的日子你哭个什么劲儿？没得坏了气氛。我这是高兴，我是替青宁这孩子高兴，总算是遇上个知冷知热的了。去年是求着人娶，今年是守着家嫁。新郎官，今儿可别想轻易躲过去，咱们布庄的伙计们还等着灌你酒呢。王伯，诸位弟兄，今日林某一定陪好。量力而行。放心。你愣着做什么？哦，
饿不饿？嗯，我偷偷带了点心。你这人哪有新娘子在洞房里吃点心的？我怕你饿。早上到现在，你一直忙着礼数，一口东西都没吃。我在席上瞧着这糕点色泽不错，趁人不注意留了一块，你快垫垫底。甜的。你一直在这儿笑什么？我高兴。青宁，我真的从来没这么高兴过。新郎官，跑哪儿去了？这酒还没喝完呢，想躲清静可不行。快出来！王伯说你要是不出去，他可要亲自进来拽人了。你在这儿歇着，我应酬完这一圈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去吧，别喝太凶。真甜。新郎官，这可是头一遭，咱们东家的喜酒，你非得喝个满堂彩不可。对，燕之啊，平日里看你拨算盘挺稳，喝这酒可不能手抖。别，诸位兄弟，别，我真喝不了了，这一杯当真到顶了。真是个呆子，这一次等的人对。夫君，今日怎么比往常还早了半个时辰？今日城东张家结了账，我想着铺子里那批流云军刚到，你总念叨着要理一理花色，便早些赶回来了，想帮你搭把手。对了，回来的路上看到王婆在那儿卖新鲜的嫩荷叶，我带了一捆，晚上给你做荷叶粥，清火。你这2日对账累着了。林燕之，他从来不谈什么大义，也不会像赵文渊那样满口虚伪的圣贤经。可他知道我爱吃什么，知道我什么时候累。燕之，这种事让伙计做就行了。你是账房先生，又是……账房是给别人做的，先生是给外人叫的。在你面前，我只是那个怕你饿着，想让你少费点神的夫君。青宁，以前你一个人撑着沈家，太辛苦了。好，青宁，这罐得压实了，7日后开坛。正是你最爱的那个爽脆劲儿。哟，林账房，这酱菜的味道比林大娘再试试还要钻鼻子。其实不是，咱们东家娘子前整日吃住在铺子里，现如今啊，全城都知道沈东家找了个不仅会算账，还会找好郎君，真是有口福喽。去，干活去，晚些时候给你们每人装一碗带回去。好嘞，谢谢大哥。你瞧瞧，这燕之也是个实诚孩子，连青宁的家常衣裳他都要抢着去河边过水，真是一刻也舍不得让青宁累着。嫂子，这叫将心比心。当初若不是青宁仗义收留，咱们林家这根独苗还不知道在哪儿飘着呢。青宁啊，过2日陪娘去庙里还个愿。去年许的愿，如今老天爷都给补齐了。好，听您的。到时我估辆稳当的马车，陪你们一起去。开春后，沈家布庄的名声越打越响，我又盘下了这间临街的小铺面，专做些闺阁女子心头好的精细绣品。青宁，这几家绣娘的工钱和铺子的租金我都核算好了，你瞧瞧。咱们林账房啊，从来不拦着东家娘子做事，反倒像个大总管，事事抢在头里。我家娘子最是能干，我不过是帮着算账，少让她费些神罢了。东家，赵家那位又在街头老槐树底下站着了。过去了这么久，怎么又来了？要不我去劝他走？不必，他想站就站着，我们做我们的。今日风大，怎么不多披件衣裳？我炖了银耳羹，回去温一温就能喝。青宁，累了吗？
前面就到家了。不累，闻着你做的银耳羹香味了。在他有限的圣贤书里，妻子是附属，是传宗接代的工具，是博取贤惠名声的摆设。他直到这一刻才明白什么是爱。爱不是他在公堂上的审视，不是他在喜堂上的体谅，而是此刻林燕之手里那盏微弱却照亮了沈清宁回家路的灯笼。此后，赵文渊再也没有出现过。夫君，这羹真甜。你喜欢，我便做一辈子。祖宗，郎中交代了多少回，头3个月最是讲要，你怎么又自己动起手来了？我哪有那么娇气，不过是挂件衣裳。铺子里今日新到了一批下布，你不用去盯着。铺子里有王伯守着，几个伙计也都能独当一面了。我把账目核算完便回来了，左右不放心你。今日想吃什么？我新学了一道糟溜鱼片，最是开胃。青宁，瞧瞧娘给你带了什么？这可是城郊农家现抓的。去年这时候，娘整宿的睡不着，就怕你受委屈。如今瞧着燕之这孩子对你这么上心，娘这颗心总算是放回肚子里了。娘，宝宝，你今日乖不乖？有没有闹你娘亲？他现在还听不见呢。听得见的。青宁，我想过了，若是女儿，我就教她绣最雅致的花，让她像你一样，做一个聪明有骨气的女子，绝不让她受半点委屈。若是儿子呢？若是儿子，我就教他读书写字，教他什么是责任，什么是担当，要让他一辈子堂堂正正，做个像样的人。燕之，你坐下歇会儿。青宁是个有福气的，定会母子平安。娘，我坐不住，听着他在里面受苦，我恨不得踢了他。恭喜老爷，夫人生了，是个小少爷。青宁，辛苦了，咱们以后不生了，再也不让你遭这份罪了。傻子，把孩子抱过来，让我瞧瞧。瞧瞧人家沈家，这才是真正的兴旺发达。沈东家产子，这生意又盘到了省城，真是了不得。哎，你听说了吗？那赵家彻底散了。赵父瘫在床上断了气，赵母为了还赌债，竟想把那老宅卖了，结果被族里人赶了出来，如今不知道在哪个破庙里待着。至于那赵秀才，去了远边的县做教书先生。哼，那等没良心的人家，老天爷自会收。来来来，大喜的日子，咱们不提脏东西，喝喜酒去。晚风凉，孩子才刚睡下，你也该回屋歇着了。燕之，你记不记得去年拜堂时，我把那大红嫁衣给撕了？记得，那一撕掉的是枷锁。这玉簪是我这大半年攒的私房，不是什么名贵物，但我想着总得给你补个像样的信物。沈氏布庄的大东家还用得着攒私房钱？给东家娘子的得是林言之自己的心。青宁啊，过2日陪娘去庙里还个愿。去年许的愿，如今老天爷都给补齐了。我的好孙儿睡得可真香。青宁啊，娘有桩心事拖了整整1年，如今孩子平安落地，再也不能拖了。娘，什么事让你惦记这么久？还记得几个月前燕之神母来的那天，我和你提过一嘴，过2日陪娘去庙里还个愿。后来你忙着怀身孕生孩子，娘一门心思守着你照顾你，转眼就忘掉了，一直拖着没去。如今你平安产子，燕之待你真心，咱们家圆满了，所以啊，之后一定陪娘去庙里还个愿，可不能失信于神明。想起那一年你被赵家欺辱、闹婚告状那阵子，娘天天夜不能寐，就去城外白云庵求神拜佛，给你求平安、求顺累，许了重愿，说等你脱离苦海，安稳度日，一定来烧香还愿。娘说的对，这愿必须还。我这去准备马车、香烛、贡品，那日我全程陪着你们，路上好照应青宁和孩子。好，有你在，娘100个放心。娘，辛苦你了。从前让你为我担惊受怕，往后咱们一家人再也不会有那些糟心事儿了。傻孩子，娘不辛苦，
只要你好，咱们家好，娘就心满意足了。去寺庙烧香要穿得肃静恭敬，这件料子软，抱着孩子也舒服，不张扬，不惹眼。还是娘想的周到。那白云烟离赵家旧别院不远，你要是心里膈应，咱们换个寺庙也使得。都过去了，赵家如今落魄不堪，早已伤不到我，更碍不着咱们的眼。我的青宁是真的熬出头了，有骨气有福气，往后都是好日子。1年没来了，这地方还是这么清静。山路平缓，咱们慢慢走，不着急，别累着青宁。多谢神明护佑我儿沈清宁脱离劫难，遇得良人，平安产子，阖家安稳。老身今日特来还愿，往后只求家人平安，孩子康健，再无他求。只求孩儿安康，家人顺累，布庄安稳，此生足矣。弟子林彦之，愿护沈清宁一生无忧，护孩儿长大成人，护沈家一世安稳。不论神明与信仰，是施主心诚心善，所以往后才能福泽绵长，阖家圆满啊！多谢，多谢师父吉言。这孩子跟你小时候一模一样，眉眼都带着灵气。等再过些日子，天暖和了，咱们常带孩子来山上走走，沾沾这里的清静气。还了愿，心里那块悬了1年的石头，总算彻底落地了。往后再也没有悬心的事，只有安稳日子。师父方才说的是，心诚向善才是福气的根本。青宁，这批流云缎走货最快，城上周家绸缎庄今早派人来传话，想再订50匹。我刚核算过利润，这批货成色极佳，即便咱们让利半分，利润也比寻常料子高出2成。答应周家，但这批料子娇贵，让伙计明日一早送货时，务必在车厢内铺上软布，记得叮嘱仔细，别勾了丝，坏了沈家的招牌。还是青宁细心，我这就去安排。东家，方才我在街头菜市场听说，赵母昨日在那儿偷拿摊主的青菜，被当众抓住，被那卖菜的婆子指着鼻子骂了个狗血淋头，还被扇了2耳光。王伯，赵家如何？早在那场官司了结时，便与我沈青年无关了。我是瞧着那赵母，如今连城门附近的破庙都待不下去了，沦落成这副鬼样子。青宁，下午咱们还要去城东看看新盘下的那间绣坊铺面，王伯已约好了房东。好。沈清宁，你这个可夫的贱人，你穿着绸缎，吃着山珍海味，我就要在这儿和野狗抢食。若不是你毁了文渊的功名，赵家怎会倒？我的儿子怎会流落异乡？沈清宁，我这把老骨头哪怕下地狱，也绝不让你好过。该死乞丐，别在老娘门口挡道，臭气熏天的！瞧这老婆子，听说以前还是个员外夫人呢，心术不正，活该落得这般田地。要说这城里最有福气的，还得是沈家布庄的沈东家，人长得美，手腕更硬。听说刚又吞了城东最大的绣坊，沈家的地价快占了半条街了。何止啊，沈东家那是真菩萨心肠，每月初1、15都在南门施粥，那米稠的筷子都立得住。我上次抢了一碗，里头竟然还有碎肉沫子，更别提人家那个夫婿林先生了。以前是个落地秀才，如今可是沈家的顶梁柱，听说出入都给沈东家打帘子，怀里整天抱着刚满月的小少爷，疼得跟眼珠子似的。那小少爷满月酒，听说红鸡蛋发了整整10条街，连咱们这种叫花子都分了1吊钱。这沈家真是积了8辈子的德喽。那红鸡蛋本该是我赵家的孙子发的，那大宅子本该是我儿文元的。风光，我让你们风光！沈清宁，我要让你从云端摔下来，摔进这烂泥地里，摔得粉身碎骨。这孩子睡着了倒像他爹，眉心总是微微蹙着，像在想什么大生意。
小少爷这是随了东家，是个有成算的小大人。今日跑了2次分号，又看了新绣坊的铺面，累坏了吧？这是我刚去后厨盯着炖出来的燕窝，加了你爱吃的冰糖，快趁热喝。燕之，不知怎的，我这2日右眼皮总在跳，我这心里总觉得这事儿还没彻底了结。青宁，我知道你心思细腻，你放心，我已经交代过王伯，布庄前后都雇了壮丁看护，咱们这宅子也加派了人手，连只苍蝇都飞不进来。有我在，定会护好你和孩子。那些旧账翻不过这沈家的高墙。哪来的疯婆子？滚远点，别坏了老子的财气！大哥，求您听老婆子说句话。这3文钱给哥几一个买酒喝，老婆子手里有个天大的财路。沈家不住。沈家，那可是如今城里最肥的羊。你一个老乞婆，知道什么？老婆子以前是赵家的主母，沈清宁那小贱人以前是我家的儿媳妇。那布庄的后院西角有一处废弃的小门，库房钥匙的备用件就藏在门口第3块青砖底下。深夜子时，那里的守卫最松，你们去偷那一库房的流云缎和苏绣，事成之后我分文不要。分文不要？你图什么？我只要沈家布珠明天交不出货，我要毁了沈清宁的贱人的信誉，我要让他沈家布珠倾家荡产，全家人去大街上要饭。干了！若是成了，老子赏你一口肉吃；若是敢骗老子，就把你这把老骨头拆了喂狗！动作快，只搬最值钱的流云缎。沈家，明儿个看你们拿什么缴获！东家，不好了，库房被洗劫了！别慌，我在。这是谁干的？丧尽天良啊！咱们沈家布庄向来和气生财，从未得罪过江湖道上的人，这分明是要断咱们的活路。王伯，先去请郎中救小张。林建之，你看这锁芯没坏，是被人从外面生生用撬棍崩开的，且脚印杂乱，重物拖转痕迹明显。这不是那些讲究规矩的惯头，倒像是走投无路的亡命徒，或者是受人指使的蛮干。故意选在咱们要交大宗货的前夜，这是蓄谋已久。立刻封锁布庄，清点损失。王伯，去安抚剩下的伙计，告诉大家沈家撑得住。燕之，你马上去县衙。好，我去县衙请周大人，你留在铺子里稳住大局。放心，只要人在，货总能追回来。周大人，沈家布庄昨夜遭歹人洗劫，重伤守夜人1名，盗走绸缎价值近1000两。此举不仅是谋财，更是公然藐视王法，毁我沈家名声。内子受惊过度，至今守在库房，还请大人主持公道。沈家乃我城中纳税大户，更是远近闻名的良善之家，施粥济贫，修桥铺路，从不落后。竟有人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！林先生放心，本官立刻签发海捕文书，封锁各处关隘出入口。那些上等囚缎绝非寻常人家能消化的，只要他们敢出手，必现原形。本官现班头3日之内锁定贼人踪迹，定给沈家一个交代。多谢大人，内子忧心如焚，沈家上下全仰仗大人明察秋毫。听说了吗？昨晚上沈家被洗劫了，上千两的绸缎啊，一根丝都没剩下。这沈家生意太惶惶，保不齐是挡了谁的财路。这绸缎丢了，明儿个周家庄的订单交不出来，沈家这招牌怕是要砸喽。沈东家，我那10匹云纹锦明天就要，你们库房都空了，到底能不能给货？不能给就赶紧退定金，别耽误我办事儿。这位客官放心，沈家布庄开门做生意，讲的就是一个诚字。库房确实遭了小贼，但沈家在城南分后还有备货，明日午时前东西准时送到府上。若迟了一刻，沈清宁双倍赔偿定金。诸位乡亲，沈家遭贼，官府已封锁城门，全力追查。布庄今日照常营业，
且凡今日采买者一律9折，算是我沈清明给大家压惊。东家，您真是沉得住气。方才那退货客闹起来，我都心惊胆颤。换做旁人，恐怕早就乱了阵脚，关门歇业了。关门便是认输，慌乱无用，唯有撑住这口气，才能稳住局面。王伯，让伙计盯着各处当铺，若有碎碎巴巴的流云缎出手，立刻报我。老七婆，事儿办成了，东西已经进了暗槽，这是赏你的。拿到了就好，拿到了就好。沈清明那贱人，现在一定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四处求爷爷告奶奶吧。那女人倒是个硬茬，今儿布庄还没关门，不过那一库房的货没了，看她能撑几天。这只是个开始。沈清明，我要让你永无宁日，我要看着你沈家的大宅子一点点塌了，看着你抱着那个孽种去大街上讨饭。官府那边有消息了，周大人派人封锁了几个黑市口子，带回一个酒后失言的小喽啰。据供述，昨夜闯进库房的人是城郊那家四海赌坊的职业打手。人呢？货呢？狡兔三窟，那帮打手在官差赶到前，已经带着那几十匹上等绸缎翻山跑了。线索在那片荒山里断了，周大人已经加派了捕快，但恐怕不对。燕之，你想想看，四海赌坊的人向来只在城郊收高利贷。咱们沈家不长的库房位置隐蔽，尤其是那把备用钥匙的藏法，只有家里几个核心老人才知道。你的意思是，那些亡命徒怎会对咱们的布防了如指掌？定是有人在背后牵线搭桥，不仅指了路，还递了钥匙。这个人不仅熟悉沈家，且对我恨之入骨。赵家，你是说赵德全还在牢里，赵文渊远走他乡？难道是那个老陈婆？除了他，还有谁会宁可自己不得一分利，也要看着我沈清明倾家荡产？清明啊，我都听说了，那赵母现在就是个光脚的不怕穿鞋的疯婆子，她连毒房那帮杀人不眨眼的恶鬼都能招来，万一她冲着孩子来怎么办？咱们躲躲吧，布庄不要了，咱们带着孩子回老家，或者去乡下庄子住一阵子，千万别让那疯女人伤了我的宝贝孙子啊！娘，您冷静点儿。那是赵王氏啊，他以前在赵家就毒了，现在落魄成那样，他什么事儿干不出来？娘，躲是躲不掉的，咱们退一步，他就会进10步。今日他敢偷步，明日他就敢放火。他既然想玩这种阴损招数，我就陪他玩到底。唯有主动出击，将这最后一点祸根彻底了结，咱们沈家才能有真正的太平日子。赵母如今已是困兽，困兽斗得最凶，却也最没脑子。他既然想看沈家布庄垮台，咱们就送他一个机会。王伯，把风声放出去，就说沈家刚从南洋商人手里重金收了一批南海珍珠锦，寸锦寸金，这一批货就抵得上咱们半个布庄。东家，这消息若是传出去，万一真引来大贼，不怕贼来，就怕他不来。告诉外面的人，珍珠锦太过贵重，为了显示财力，今晚不入库，就锁在钱塘最显眼的红木柜台里。王伯，您尽管去办，我会安排2队精干的护院，一队埋伏在后院柴房，一队藏在柜台夹层。只要那引路的蛇一现身，沈家布庄就是他的断头台。是，老头子这就去各处茶馆散播，保准让那老贫婆钻进网里。你听说了吗？东家这次为了挽回名声，下了血本。那珍珠锦在月光下能泛出七彩光，一匹就值1000两银子。1000两？那东家还敢放钱塘？这要是丢了，沈家不得彻底破产啊！嘘，东家说那柜台是玄铁锁，安稳得很。今晚咱们都得打起精神守着，谁要是漏了风声，沈清明东家非扒了他的皮不可。1000两纹银，珍珠锦，沈清明，你这个贱妇！原来这就叫财大气粗。这一次，
我要让你不仅赔光家底，还要让你亲眼看着你的宝贝化成灰。珍珠节，1000两银子，只要毁了它，沈清宁你就彻底完了。抓贼！人赃并获，看你往哪跑！放开我！你们这群下贱的走狗！沈清宁，你给老身滚出来！赵王氏，1年不见，你不仅没学会怎么做人，反而越发像只阴沟里的老鼠。假的，又是假的！沈清宁，你这个阴险的少妇女！若不是你，我家文月还是秀才；若不是你，老身还是官家夫人。是你害了我们赵家！害你赵家的不是我，是你们骨子里的贪婪与自私。你以为指使赌房打手抢我库房就能只手遮天？那几个打手下午已经全进县衙大牢了。王伯封了他的嘴，送官。大胆赵王氏，你教唆赌坊恶徒入室抢夺行凶伤人，且证据确凿。方才那几个打手已供认不讳，供词上清清楚楚写着受你指使，你还有何抵赖？我知罪，大人开恩，我是一时糊涂，我知罪了。此妇不仅贪财，更是蓄意报复，毁民女伤浩名誉，请大人依律严惩，还沈家一个公道。沈清宁，你不得好死！你这个狠心的毒妇！赵王氏，你既已供认不讳，便不可再怀侥幸。而身为长辈，不修妇德，教骚歹人偷盗，扰乱县中民生，更有报复良善之心，其心可诛。老身知错了，老身年岁已高，经不起折腾。沈清宁，你帮我说句话，看在往日的情分上。判如下：赵王氏教唆偷盗行凶，念其年老，判杖责20。另此妇心术不正，留于县中，恐再起祸端，即日起流放3000里，永世不得回城。行刑。从此再无恩怨。是，都过去了。各位乡亲，沈家布庄今日重张大吉，凡是老主簿今日采买，一律加赠一方真丝手帕。沈东家，我就说您是有后福的人。那赵家老太婆心思歹毒，这下总算是罪有应得，大快人心呐。可不是吗？咱们这城里也就沈东家有这份气度，出了那么大的事儿，硬是没耽误咱们的货。沈家布庄能有今日，全靠各位乡亲邻里伸出援手支持。清宁在此谢过，沈家布庄定会一如既往诚信经营。只要沈清宁在一天，这布庄的料子，这沈家的招牌，便绝不会染上一分灰尘。恭喜沈东家，贺喜沈东家！布庄之后又开绣坊，当真是女中豪杰。明真是越来越有出息了，老身这辈子值了。多谢诸位捧场。沈氏绣坊不走大宗走货的路子，专做高端定制，从闺阁女子的一盼一扇，到高门大户的婚嫁礼服，每一针每一线，皆由我沈家首席绣娘亲手操持。青宁为了这些样品熬了几个月，诸位不妨境内一观，定不虚此行。这针法竟是失传已久的乱针绣。沈东家，你从哪儿找来的这种神人？夫人好眼力，沈家这些日子遍访江南，不仅求得名师，还改进了分丝工艺。这嫁衣上的凤凰，在不同的光系下，羽毛颜色会有3层变化。你瞧瞧这鸳鸯帕子，连那水波纹都像是在晃动。沈东家，原本我还担心商户出身的绣工不够精究，如今看来是我浅薄了。夫人谬赞，清宁经商最重的便是一个精字。好，下个月我那嫡长女出嫁，所有的盖头、嫁衣，还有送亲的回礼帕子，全都定在你家了，定不负夫人厚爱。沈安，好儿子，这一步迈得稳，将来定能走遍大好河山。燕之，你快把他宠坏了，1岁的小娃娃哪懂什么大好河山？这你就不懂了。青宁，咱们沈家的儿子胆识要从小练起。胆识是练出来的，可不是你这么整日抱在怀里宠出来的。现在抱着他，我才觉得
这世上最要紧的账是咱们一家人的平安。不过这倒是啊，谁能想到1年后的今天，我能看着你陪孩子在院里胡闹。青宁，以后布庄的事你做主，这带孩子的事儿我包了。沈氏布庄的大账房转行做全职奶爹，这笔账你算亏了吧？只要东家娘子不嫌弃，这辈子我心甘情愿赖在沈家。谁能想到全城最难请的账房先生，现在正跟几块南瓜面团较劲儿。这南瓜糕不仅要甜，还要软。沈安刚长出小牙，咬不动硬的。林燕之，你如今这厨艺，怕是比王大厨还要精湛了。等这锅南瓜糕出炉，我就带你们去后山走走。东家，林先生，江浙那边的快马刚送到，说是10万火急的伤寒。燕之，你快看，这是江浙最大的绸缎庄联名发来的，他们邀请咱们沈氏布庄去南边共商盛举，说要开拓江浙那一带的南方市场，甚至提到了出海的丝绸生意。江浙自古是丝绸之乡，若能与他们合作，咱们沈氏的生意何止翻几遍，怕是要在大前朝彻底扎下根基。只是江浙路途遥远，车马劳顿，这一去少说也要数月。安儿才1周岁，我实在放心不下你独自留在家，更放心不下你带着孩子奔波。燕之，这不仅是生意，更是咱们沈家布庄几代人的夙愿。从前我单打独斗，只求安稳，如今有了你，我便想看看更远的山河。我陪你一起去，咱们夫妻同心，这账目你管，这经营我谈。那安儿呢？南下路阻且长，孩子受不得那份罪。孩子交给娘和奶娘照顾，咱们在外面拼出个前程，也是为了他的将来。好，既然娘子有此雄心，林燕之定当舍命陪君子。咱们夫妻一起去闯那江浙商川。娘，我和燕之有件事想跟您商量。是这样的，江浙那边的商行想邀请我和燕之过去帮忙。江浙那可是离家千里之外的地方。娘，这是沈家难得的机会，只是我们这一走，安儿就得托付给您了。青宁、燕之，你们不用觉得亏欠我。这1年，娘看着你们把布坊打理得红红火火，看着青宁你从当年的火坑里跳出来，变成如今的大家东家，娘心里只有骄傲。你们是雄鹰，外面的世界大得很，不该被这小小的城池和孩子困住。家里有我，还有这些忠心的奶娘伙计，安儿定会白白胖胖的等你们回来。娘，多谢你。在外不比家里。青宁你性子刚烈，燕之你要多照看些，生意要做，命也要紧。娘放心，燕之定会护青宁周全，早日凯旋。去吧，收拾得利落些，趁着年轻去见见江浙的繁华，沈家的列祖列宗也会护佑你们的。开船喽！东家坐稳啦，顺风顺水入江浙。紧张吗？这可是你第一次出远门谈这么大的单子，对方还是吃人不吐骨头的江浙商帮。若是1年前，我或许会怕。但现在有你在我身边对账，有娘在后方守家，我心里稳得很。我不是紧张，我只是在想，那南方的丝绸究竟能有多软，能让天下商人都趋之若鹜？你这脑子里除了生意还是生意。我倒是期待那边的风景，听闻苏杭一带垂柳映月，美不胜收。好，等正事谈完了，你陪我去断桥走走，看看是不是真如书上写的那么有诗意。只要你想去，天涯海角我都陪着。沈东家，这份契约你看了3遍，林先生在那儿算盘珠子也拨了3遍，怎么是觉得我老沈给的利润分红还不够厚道？沈老板言重了，利润很厚，但规矩得更严。我沈家布庄在北边靠的是信字立足，这契约里的违约条款，我得确保每一行都清清楚楚，这是对咱们双方的负责。沈老板，方才我核算了南下运费与税金，按这份契约，第1年的走货量若能达到3000匹，贵庄的抽成我们可以再让出半成，但我们要优先选货权。好，沈东家年轻有为，这看事长远的眼光真不像个初出茅庐的女流。林先生更是精明能干，这算盘打到了老夫的心缝里。沈东家，合作愉快，从今日起，江浙与北边的丝绸生意咱们对半批了。承蒙厚爱，沈家布庄出道贵地，往后还请沈老板多多指教。燕之，
这第一步咱们踩实了，接下来的每一步都会更稳。小小，那是不是沈家的车队？这阵仗怕是把半个江浙的宝贝都搬回来了。谁说不是呢？听说沈东家在那边开了最大的分号，连官家都要礼让3分。沈家当真是咱们这城的头一份荣耀了。娘亲，安儿认得娘，安儿长这么高了。安儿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燕之，这一路上受苦了吧？娘，让您受累了。我们在外一切都好，不仅生意谈成了，还给您带了江浙最软的丝绸和补品。娘不要那些东西，娘只要你们平平安安的。沈东家，您这次回来可是咱们城里的大新闻，光宗耀祖啊！承蒙各位乡亲记挂，沈家布庄能有今日，离不开大伙的照应。今日车上的细软点心，每家都有份，待会儿让伙计送到各位府上。这半年，娘每晚睡觉都要念叨几遍，总怕你们在那边人生地不熟，受欺负。现在看你们神采飞扬的回来，娘这颗心总算是能踏实放回肚子里了。娘，我们在外面虽然辛苦些，但一想到家里有您守着安儿，我们浑身就有使不完的劲儿。东家，您是不知道，这半年布庄的门槛都被求州和求合作的人踩烂了。大家都说沈家是这城里的聚宝盆。娘，青宁，江浙的生意虽然重要，但在燕之心里，这里才是根。往后咱们的生意交给信得过的管事，我们一家人永远在一起，守着这布庄，守着这个家，再也不分开了。燕之说的对，钱是赚不完的，团圆才最金贵。一家人不分开。是啊，无论走多远，家才是最后的归宿。燕之，江浙那边的分红已经入库，布庄和绣坊的账目我都核对过了，分毫不差。这些年，沈家布庄从临街的小铺子，变成如今横跨南北的字号。青宁，你这算盘珠子想了多少个日夜，我最清楚。账是算不完的，钱也是赚不完的。青宁，你已经全了沈家祖辈的夙愿，也护住了沈家的招牌。往后的日子，咱们不为账本活，为你自己活。不为账本活，那你想带我去干什么？等安儿再大一点，能自己骑马走远路了，咱们就带上她去游山玩水，去江浙看咱们错过的断桥残雪，去大漠看你心心念念的长河落日，看遍这世间最美的风光，把以前亏欠的时光都补回来。好，都听你的。爹爹，娘亲，快看啊！让他自己爬起来。青宁，记得当年咱们在喜堂外第一次对标吗？那时候的你满身刺，却也满眼倔强。那时候的我只想着怎么从火坑里跳出来。若不是遇见你这个呆账房，我怕是现在还在和那群牛鬼蛇神死磕。那是我的幸事。遇见你，我才懂什么是账随人走，心随情动。